愿灯具愿灯具成为等同3000大千世界愿灯柱锦城须弥山王愿灯油锦城汪洋此灯之数一盏得现于每尊佛前愿此光明消除三有顶以下无间地狱以上所有无明之黑暗愿十方诸佛菩萨之净土皆得显明清戒
本作之有阿波达那耶娑提亚他本作之有阿波达那耶娑提亚